17岁的 TVB 女艺人住住严明熙，一路翻学，一路兼顾演艺事业。不过早前她在开学第二日宣布中招，即刻要停学停工隔离。有传闻指今次停工令到住住损失近百万的收入。经过一个礼拜的休息，昨日住住终于康复出关。她和姚卓菲等齐齐出席奥海城公开活动，吸引了几百人企满三层楼围观添。住住的 fans 见到偶像复工，更加非常激动，场面真的很虚撼。住住网络精神状态不错，依然是充满活力。受访嗰阵问到依家的身体状态，朱朱就话：普通感冒严重少少，所以其实都冇乜嘢嘅。但系而家已经好翻晒。冇错，我觉得我已经好得七七八八，净系最重要的声音，希望可以尽快俾大家听到。系咪仲有啲沙？系，仲有啲沙。你自己担唔担心？因为声最紧要乜嘢？顺其自然啦。至于被指停工一个礼拜损失百万收入，朱朱就表示自己冇听过呢个消息，更加唔清楚自己一共有几多收入。希望朱朱快啲好翻，再次喺台上为大家演唱。